眼前的牧民将一个面团揉成饼状，放在地面的铁锅上，盖上铝制锅盖，用未燃尽的木炭掩埋，只需30分钟就可以得到一个高原风味的传统烤面包。这是羌塘草原上的羌巴牧民的传统生活方式。在海拔5000米高的羌塘草原，入眼一片荒芜，随风刮起的尘埃时刻彰显着不容人类踏足的威严。但在这被称为极寒沙漠的土地上，仍有一群顽强的游牧民族。天色已晚，卡玛正将自家的羊群收回羊圈里。羌巴牧民自几千年前从西藏迁徙过来后，便在这片土地上繁衍生息，靠着养殖山羊和牦牛为生，用岩石将羊圈合上，一天的放牧工作就结束了。男人们在外放牧，挤羊奶则是女人们的工作。妻子拉多尔和大女儿吉姆正在挤羊奶。牧民们每天能收获3升羊奶，虽然不多，但已经足够一家人用度。即使是在盛夏季节，晚上的气温都能低至0下，所以室内的炉火从未断过。妻子拉多尔又开始忙着准备晚饭。游牧民的晚餐也很简单，青稞面制作的糌粑便是他们的主食，果腹的同时又方便携带。虽然一家人没有固定的居所，但围坐在帐篷里一起吃晚餐，便已是最大的幸福。第二天一早，78岁的祖父达沃早早出门了。他今天要和村民们一起赶牦牛。最近有200多头牦牛来到了他们的冬季牧场。牦牛虽然个头大，但动作敏捷。牧民们用传统的乌尔朵进行驱赶，他们要把牦牛赶到山上去。现在正值冬季牧场牧草蓄养的时候，如果现在吃了，牲畜们冬天就得挨饿。牲畜是游牧民赖以生存的伙伴，这是在漫长的演化中游牧民发现的生存之道，也是无可奈何的选择。在氧气稀薄的喜马拉雅山脉地区，只有比牦牛更适应环境，才能驯服它们。牧民们的生活与牦牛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御寒的帐篷是由牦牛毛编织的。通过游牧，他们自古以来过着自给自足的生活。卡玛每日重复不变的工作，便是驱赶着羊群寻找稀疏的干草。到了午饭时间，卡玛换来了1头羊。原来午餐盒饭背在了小羊背上，这也是牧民们独有的偷懒智慧。糌粑就茶，就是牧民简单的午餐。在男人们放牧时，女人们需要捡拾干柴，燃料也是牧民们每日必不可少的物资。只挑干枯的树枝，活着的一概不碰，这是牧民们恪守的准则。今天捡到的干柴混着羊粪，可以使用4、5天。1年前结婚的吉姆已经怀孕8个月了，但也没有闲下来，用炭火余温烤制面包，这也是牧民们长年累月积累下来的烹饪秘诀。在极致恶劣的环境下，人们需要精神信仰。每隔一段时间，他们会给白塔重新刷上白色涂料，这样的习俗便一代代的传承着。物资虽然贫乏，但精神的哺育也没落下。他们不定期举行赛马庆典，聚会上人们穿上传统服饰，跳起锅庄舞，歌声在这片荒漠上代代回响。下午2点，牧民们聚集在一起，因为草场已经不够牲畜们度过夏天，他们正在商量着整个村庄的迁徙。遇到意见不合，他们通过掷骰子来决定向哪里迁徙。傍晚时候，他们将山上的牦牛赶下来，准备举家搬迁。牧民们用绳子将牦牛角相互捆上，否则一个晚上牦牛可能跑得无影无踪。牧民们从不会待在一个地方等待草被吃完，随时都准备着迁徙。所有的家当都便捷轻巧，帐篷也是拆卸简单。牛毛材质能够提供良好的保温和防水性。一只牦牛负重30公斤，再多便会让牦牛行动困难。他们此次迁徙目的地是12公里外的草场。在这条荒芜的道路上，只有行动不便的老人才会骑上牦牛。1年中最少要迁徙12次。3个小时后，他们抵达了一处水域，这是他们1年前曾经生活过的地方。这片高原上随处都有他们的宅基地，这也是他们每次都能毫无眷恋离开的原因。帐篷搭建的流程已经熟稔于心。1个小时后，新家又完成了。1个半月后，他们又将前往新的牧场。这是最后的一处夏季牧场。每到冬天，羌塘高原的气温低至0下40度。这处土坯房，卡玛一家只有在12月冬季最寒冷的时候才会来这里过冬。16岁的次旺也放假回家了。牧民的孩子放假也会帮助照看牲畜。从7岁时他就已经开始放牧。作为游牧民族3世同堂唯一的男性，爷爷和父亲非常希望他能继承家族放牧事业，让儿子独自在外放牧。父亲有些担心，趁着休息，他会来看看儿子，教他如何一直控制着篝火不灭，叮嘱他戴上帽子以免冻伤。大女儿吉姆的孩子降生了，是个小男孩，大家都很高兴。现在4世同堂又多了一个男性，这个游牧家族的延续又有了更大的希望。在新年到来之前，他们会为母子挑选2头羊，在羊角上刻上印记，刻上印记的羊不会宰杀和出售，直到山羊寿终正寝。第二天，卡玛和女婿又出门了，因为牦牛在更远的地方放牧，
牧民们将牦牛聚集起来，轮流照看，这样能尽量避免狼群的袭击。晚上，营地出现了狼群的身影，牧民们一早起来清点牦牛，好在没有丢失。新年到了，这是羌巴牧民最隆重的节日，他们用面团点缀上酥油，作为礼品赠送给邻里。邻居会回赠只有节日才有的特殊零食。节日庆典将会持续3天，游牧民平时都在天南地北，这是难得的欢聚时光。他们为年幼的男性头上涂上酥油，寓意着健康平安的祝福。虽然平日生活艰苦，但卡玛愿意坚守着这样迁徙的游牧生活，这是他们祖祖辈辈刻在骨子里的传承，也是不愿抛弃的传统。